这也太夸张了，天命副本居然还给双附魔，也就是说简单的乌鸡国也可能会给。那么这次的副本改版究竟是加强还是削弱了呢？接下来几个天命副本连刷，看看咱们有没有这种好运。首先第一个通天河，给了兽爵黑宝石，最后的摇奖给了两瓶小六六，只能算是一般。第二个副本金兜洞加九色鹿，九色鹿首先给了兽爵一本，金兜洞全场下来空车，不过最后的摇奖给了两颗120级的珍珠，这可比只有霞水给珍珠强多了。第三个副本水鹿大会，像这种可以两个队合作的副本，我觉得没必要单刷，毕竟梦幻币减少都是为了最后的摇奖罢了。水鹿给了两颗宝石，一般般。第四个副本灵猴出世，混世魔王居然给了一颗大金牙，属实是没想到。接着到了最终的决战，这个新出的副本还挺简单的，全场秒秒秒就完事。决战空车后，摇奖给了两瓶小六六，只能说算是一般。接着先把牡丹给上交掉。第一组没有玫瑰花，第二组还是惊艳，再来开五个太清符。第一个宝图一张，第二个龙鳞一片，第三个还是宝图，第四个超六一瓶，第五个宝图，这一波太清符算是亏了。经常有朋友问，为什么我点的夜叉都是龙龟？那么接下来就从下午6:30开始，看看两个小时的夜叉出龟率究竟是怎么样的。第一只龙龟开局出了一黄，第二波召唤直接来了俩，这样的开局还算不错。14分钟后，第二只化魂，第三只还是化魂，打完接着利用月光飞到境外的另一边。第四只化魂，第五只万年没召唤，第六只化魂，第七只龙龟，只可惜是全绿的，不过刚打完郊外正好也刷了。第八只万年召唤了没出变异，第九只化魂，第十只万年，目前的出龟率只有20%，且一个小时了，点到十只夜叉，这夜叉刷新的频率也还不错。第十一只万年，12只化魂，13只龙龟出了一黄，14只万年，15只龙龟出了一黄，16只化魂，17只化魂，18只万年，19只万年，20只万年，目前出龟率还是20%，120分钟点到21只夜叉，平均每5.7分钟点到一只，这频率也还算不错。